嗨，今天晚上要跟其他五个 YouTuber 玩交换礼物，我准备礼物在这边，然后因为一共六个人，所以一个人要准备五个礼物，那我就不特别说我准备哪些礼物好了，因为除了礼物之外，我还有那个小卡片，就是我为什么会送他们这些礼物的原因，我都写在小卡片里面，就等他们自己开箱的时候再念给你们听啦。那晚上去交换礼物的时候再录影，拜拜。现在在那个乐子中，你们都吃的 Jessica， 然后这是伊凡，然后这是小米，然后还有 Tiffany。我们现在大家都在忙着录，因为我们要剪影。好啦，我可以了。然后我们，你好吗？可以录完。好啦，我先录小米的影。好，那我已经去交换礼物回来了，有看到我后面这些吗？这些就是其他人准备给我的礼物。那我们这次交换的礼物规则是，我们一共有六个人参加，所以等于一个人你要准备五份礼物给其他五个人。那一份礼物的金额限制是200块钱，就是在200块上下我们都是可以接受的金额。那我们这次礼物也没有限制，就是你要送什么都可以，你要送实用的、送搞笑的还是送吃的就可以，我们没有设限，就是你觉得适合这个人你就可以送他。那我现在就准备来开箱，我先看要先猜谁送我的礼物，先开这个好了，这个小袋的是我看看哦，哦，这个是 Tiffany 送我的礼物，他这边有写个 Tiff， 那我看看他送我什么，这个是啊，有机京都的抹茶拿铁。这个我其实一直在找，就是好喝的那种冲泡式拿铁。我最近还蛮喜欢自己泡一些茶，还是泡奶茶喝。这个，因为我们那天在准备礼物前，我们有讨论说不知道怎么送，因为200块钱的东西其实不太好找。然后我就说我用吃的就可以打发，因为我还蛮喜欢吃一些小东西的。他是不是有偷看我的 Instagram， 知道我很喜欢喝抹茶，所以送我这个？我看一下。取出有机京都抹茶拿铁，直接倒入杯中，加入200或250毫升的热开水，或是搭配牛奶、豆浆都可以。啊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我看看哦。嗯，我要直接拆开吗？啊，它里面有好多包哎，这个好哎，这个好，就是因为我下午工作的时候，我都会习惯喝一点这种热热的茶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然后我看一下。他送我的卡片，看，你们要听吗？有点害羞，我看一下啊。他说 ：“Dear 梦露，新年快乐！每次都被你这个冰山美人烧得乱七八糟。我哪有冰山？我没有冰山。然后真的超喜欢看你的小物影片，跟你的穿搭，还有 Instagram 照片。真心觉得你很认真，而且超平。不要这样子。”夸奖我会害羞，本来想要送你一些拍照相关的东西，但是没想到我想送你的你都有了，因为我自己真的很爱买了，所以看你这么瘦，我决定把你养胖一点。哪有，你才瘦吧，上次看到你说你爱喝抹茶，于是我决定把我认为冲泡式抹茶的第一名送给你品鉴。身为抹茶控的我，这绝对是我心目中的第一名。冬天可以泡热水，夏天可以加冰牛奶，而且还是有机的哦。希望这个抹茶可以陪伴你辛苦的剪片时光。Tiffany， 你真的有偷看我的照片，就是我很喜欢喝抹茶，谢谢你送我这么实用的礼物。其实我觉得送吃的真的非常实用，而且还是我喜欢的口味。哎，我现在就去泡来给你看。泡好了，在这里有看到吗？我现在马上来喝看看。哦，被炒烫。好好喝哎，它是那种，因为我只有加热水下去泡，我家现在没有牛奶，它加热水下去，它的那个牛奶的味道就还蛮明显的。那我本身是比较喜欢茶味重一点的奶茶，或是像这种抹茶拿铁，然后它的抹茶味道比牛奶的味道还重，所以它不完全是那种只有奶味比较明显的抹茶拿铁。这个我喜欢，喝起来好香哦哦，它里面是这种真牛奶无奶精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这很好喝哎，谢谢 Tiffany， 这个好好喝。
好，那我把它放在旁边，就是陪伴我今天露营的时光。谢谢 Tiffany 的礼物，这个我很喜欢，我会非常珍惜的，慢慢的和它。还有谢谢你的卡片。再来，要挑谁的礼物呢？我来看看哦，这个是谁的？这个是啊，这个是伊巴送我的礼物，然后这个是卡片。那一样先来拆礼物，再来看卡片。伊巴送的礼物好可爱哦，有那个伊巴的风格，这边一个非常可爱的小贴纸，然后这边是给梦露。好，我来看看怎么开，这边开，好期待，好期待。我看看这是什么？哎，里面好多、哦，有一种福袋的感觉。这是看一下，这个是啊、哦，这是那个无印良品的。类似餐巾纸还是那种不织布桌垫，就你可以拍在底下拍照用的那种道具布，这个很实用啊，因为我常常要拍照，然后就是你知道要找一个干净的背景拍，这个好可爱哦，看不一样的图案，这个是粉红色点点，然后这是蓝白色点点，然后这是有点和风的那种图案，真的好可爱哦，还有伊法的风格，谢谢伊法，然后还有另外两个东西是，这是。看一下，我看不太懂字哎，我近视有点深啊。混凝土文字砖，然后他送我两个 M， 因为我是梦露嘛，梦露是 M 开头，这个好可爱哦，就是拍照的小道具，就有时候我拍一些东西就可以摆在旁边。伊法送我的都是拍照可以用的小道具，这个很实用，谢谢伊法。那我之后拍照的话，我会再 take 他的那个账号，谢谢你。然后我看一下卡片。片的话，我其实还蛮喜欢看卡片的，我喜欢收卡片胜过收礼物。那卡片我要从哪边拆啊？这个哇，这个包的非常的密实，那我就粗鲁一点开它喽，从这边开。好啊，你看他送我卡片，很有那种文艺气息的感觉，也很有伊法的风格。那我看一下他送我什么。嗨，梦露，我就直接开门见山了。我的礼物很实用哦，真的很实用，因为我很喜欢拍照。老王卖瓜，你看他这边有写一个老王卖瓜，然后他说很喜欢你在影片或部落格中的照片风格，所以想说送你一些拍照用的道具，三种不同图案的无印便当纸可以当做背影，两个不同的水泥砖 M 可以让你挑选使用。希望派得上用场，一定会常常派得上用场。然后 PS 我快一点了，我快睡着，辛苦你了，因为伊法还要上班，所以他可能就要利用下班时间然后再准备这些礼物，就谢谢你还手写卡片给我，我真的很喜欢收到卡片，然后祝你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。伊法，伊法真的很漂亮啊，谢谢你，这个我会好好的拍照使用，谢谢。再来要拆这个礼物，这个礼物是 Kelly 送我的礼物。那 Kelly 他送我们的礼物就是他统一寄到一个人的家里，然后我们就是其他人在大家约出去，然后再统一发送给其他人。那 Kelly 这个礼物我有点兴奋，因为我不知道他会送我什么东西，我就直接拆咯。我看一下，哦，里面有卡片啊，他送我这个啦，就是也是 M 字的那种餐巾纸，就是拍照可以用的。你们真的都知道我很喜欢拍照，就是在旁边摆一些无微博，所以就送我这种小东西，真的好可爱哦，很有那种你知道贵气的感觉。这个东西我没有，所以这个东西很实用。再来这个是，这是那个啦，粘在手机后面的那种，就是你的手可以勾在这边。我现在马上来试用看看，它拔下来是长这个样子。就这只猫很像穿鼻环的感觉，很酷哎，对不对？穿鼻环，然后它这种扣环啊，背面有一个背胶，你猫把它撕下来，撕下来之后呢，你再把它粘上去你的手机。哎，它的图案跟我的手机壳还蛮搭的，因为我的手机壳是大理石纹，我喜欢这种白白灰灰的感觉。那你就可以这样，那你的手勾在上面，就像有时候你边走路边讲电话，不是有些人会不小心手滑，然后手机就掉了嘛？你看，它可以这样子哦，它可以这样子哦，就不怕手机掉了。哎，这个好实用哦。好可爱哦，这个谢谢 Kelly。 那我看一下你送我的卡片上面写什么，那我看一下卡片哦，这个卡片风格很有 Kelly 的风格，因为 Kelly 是一个很可爱然后有点小古灵精怪的女生，然后你看她心目中长这样对不对，但是她的卡片
各位观众是一片大披萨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披萨？这卡片好可爱哦，好有趣。我看一下上面写什么。嗨，梦露，好久不见，距离我们上一次见面，我又胖了大概两倍。屁屁，哪里胖两倍？我觉得没有啊，你的脸还是很瘦啊，而且你还是一样瘦。我没有的脸都是肉，你看这些都是肥肉。然后 OK， 我送了你两个礼物。第一个，我发誓哦，我和朋友一起看到它就尖叫说，写着你的名字，写着我的名字，就是这个。然后手机壳后环粘在手机上，追剧的时候，你怎么知道我很爱追剧？都很方便，而且那个猫的色调都和你的 IG 色调有一种一样的 feel。 对，我喜欢这种白白灰灰，然后比较饱和度比较低一点的感觉。你真的很懂我喜欢的东西耶，这样子好吗？然后这个 M 的餐巾纸，我马上联想到你的 Instagram 那种和视频一起拍的照片，本来想目标放在大理石风格电脑 keyboard， 但 it's over。 你在写什么啦？他后面应该是你知道，对，想对我讲的话太多，但是写不下了，就到这边，就到这边。你真的是非常的真性情哎。好啦，真的是很谢谢你，我很喜欢你的卡片，然后你的礼物也非常实用。我今天晚上看韩剧的时候，我要看那个鬼怪的时候，我就会这样子，你知道，我就不怕手机滑下去了。谢谢你，这个真的有我的名字，然后这个哇，这个非常实用，谢谢 Kelly。最后还剩两个礼物，那这个礼物是小米送我的。那天我们出去交换礼物的时候，我还说你为什么东西那么多啊？他就说对啊，这是礼物的包装比较大一点点。然后他最后发送给我的时候，居然是最大的那一个，说这袋是你的，给你哦，梦露。对，那为什么我有两个礼物？他说没有，这个是一组的，所以我就是这样子拿一组。然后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其实我也蛮好奇的，我来看看哦。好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的礼物正面，这边有我的名字的卡片，然后这个是另外一个，应该是配件类的东西。那应该要先看这个，对不对？你看他用那个英文报纸包，真的是非常聪明。因为我们这次有一起约好，就是包装就是尽量简单一点就好，就是大家可能都会用一些牛皮纸，还是像这种报纸，就简单包装就好，重点是心意。那我来看看里面是什么。先把卡片粘在旁边好。这个礼物有点重哎，我要小心的拿着。里面长这个样子是什么呢？我来看一下哦。啊，是那个啦，就是餐具组。这个有筷子，银色的筷子，然后。这个是，因为我虽然说我不太会煮饭，可是我非常喜欢收集餐具，就是不知道奇怪的怪癖。然后我非常喜欢买杯子，就只要出去跟他们逛街，我看到可爱的杯子，我就被吸过去。所以他送我这个杯子，哦，这杯子是抹茶绿的杯子，哎，跟我刚刚泡的那个抹茶颜色一样，你看一样的颜色，这杯子好可爱哦。如果我用它来泡那个抹茶拿铁，应该会直接融为一体吧。然后底下这个是杯子，可以放一些就是你知道小饼干还是水果之类的，这个也很实用。然后我来看看另外一个，这个这里面是装什么？这个是那个啦，餐垫，就是吃东西的时候可以摆在底下。他就直接送我那种你知道一整个餐具组。一整组的就可以垫在这个上面，然后还有筷子哦，就筷子我可以拿来吃早餐的感觉，啊，真是。那我看一下卡片上面写什么，你看他送我的卡片，这是他自己做的，然后还有去买这个蜂蜡贴纸，就是小米是个细心的女生。好，我看一下卡片上面写什么。Hello， 梦露，很开心在工作的时候可以认识彼此，也成为很好的朋友，这是非常难得的缘分，所以我特别珍惜。可能我们太常一起逛街，只好送一点不一样的。我们真的很常一起出去逛街，就是然后吃东西、买东西、吃东西、买东西，然后也会一起出去看电影。他就说自己一个人住很需要这些餐具们。记得你说你很喜欢绿色，所以特别选了这个青草绿，看起来非常的舒服。新年快乐，小米！小米的字很漂亮，偷偷给你们看，看它字很漂亮，对。你知道我在偷偷观察我喜欢什么东西，像 Tiffany 就知道我喜欢喝抹茶，然后小米知道我喜欢绿色。我是除了
黑白灰以外，像绿色的东西会特别吸引我，所以我有些外套也会买绿色，包包也会买绿色。谢谢你送我这个绿色的餐具，我离全身绿色又更近了一步，真的好可爱哦！谢谢小米。最后这个礼物是 Jessica 送我的，她那时候拿给我的时候，她就说你要记得冰哦，然后她有赏味期限。我想说哇塞，是吃的东西吗？就你知道很兴奋，很兴奋，所以收到礼物不久之后，我就决定今天要赶快拍影片，因为我怕错过她的赏味期限。那好想赶快看卡片哦，但是要等一下才可以看。我先把卡片放在旁边哈。好，那这个是什么呢？吃的东西要冰的话，我在猜会不会是什么蛋糕还是什么？因为之前有一次我们办活动，然后 Jessica 她没有跟我们一起办活动，她是活动结束之后来探班，然后她很贴心的买了那个杯子蛋糕来给我们吃。她是一个很懂吃的，然后那天送来给我们吃的杯子蛋糕非常的好吃。我看一下你送我什么。哦，你很烦呢。他送我黄毛丫头啦，因为我是嘉义人，然后我之前好像有在我的影片，不知道哪一支影片有说过，我喜欢吃嘉义市文化路的黄毛丫头。哦，我看一下你买什么给我。哎呦，等一下，还有贴心，还有记得送辣椒粉跟胡椒粉，因为我非常喜欢吃辣。然后这是精致综合包，这个应该是什么？鸭箭头豆干那种哦，鸭箭头对。然后这个也是精致综合包，这两个东西应该是一样的。真的是，我要看卡片了啦！难怪你叫我要赶快吃。然后我看一下卡片，你写什么给我？好，梦露，我的字真的是又丑又乱，所以请容许我用打字的，没关系，心意最重要。然后他说其实要送什么礼物我想超级久，尤其是这次的金额设定在200元以内，还要兼顾实用性，200元以内还要兼顾实用性真的非常非常的难。再来他说拍照的摆设或是彩妆品，我猜你应该都不缺，你都知道我很喜欢买那些很多东西，所以最后我决定选择了食物给你。这次我选了有家的味道的食物给你。以前我离开家在外面念书的时候，每次遇到困难或是到了快要回家的时候，总是会特别想念家里的一切，所以这次买了你很喜欢的黄毛丫头，希望宅配的味道能像你在家吃的时候一样美味。新年快乐。你们知道我的弱点就是家人啊，还有家，然后今天不是应该要开开心心的拆那个新年交换礼物了吗？你为什么要送我这么感性的东西？虽然说是吃的，可是对我来讲，这个就是家乡的味道。因为我已经有一阵子没有回去嘉义，因为这阵子比较忙，所以我都待在台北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要等那个过年的时候。你们看到这支影片，我应该已经过年回家了。然后我在录这支影片的时候，其实我已经一个多月没有回去嘉义，所以就是会很。完全被戳到死穴，这几个你很坏、欸，因为我已经一个多月没有回家，就是这阵子都比较忙，然后就是有时候跟妈妈讲电话的时候，就是说妈，我好想吃您煮的菜，烦了啊！而且我刚刚有点失控了，因为我真的没办法，就是只要扯到跟家还是跟家人有关，我就是会像现在这样子。就是看你厉害，这个真的很谢谢你，我会很珍惜的吃它。我今天晚上看韩剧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打开来吃。谢谢你送我这么贴心，然后也是我很想念的东西。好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明明应该是要很开心、很欢乐的新年交换礼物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到最后我就。然后变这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只是每个人都会有一些弱点，然后我的弱点就是，对，我不再讲，我再讲，我等一下用那个，你知道？好，那这次真的非常开心，可以跟 Tiffany， 然后 Kelly， 还有伊法，跟小米，还有 Jessica 玩这次的交换礼物。其实我们之前私底下就有见面过几次，有时候是一起办活动，然后有时候是在其他场合的活动遇到，所以私底下都算有一些熟识。那透过这次的交换礼物的主题，
我觉得也算有更拉近彼此一点嘛，因为其实平常大家可能都有各自的工作要忙，然后其实私底下这样子大家聚在一起的机会还蛮难得的，就我觉得可以聚在一起就还蛮开心的，然后还收到你们这么贴心准备的礼物，非常非常的谢谢你们。好，那上次跟其他五位 YouTuber 一起玩的新年快乐之来交换礼物吧，我的礼物开箱的部分就分享到这边，那其他人的礼物开箱影片我会把链接设定在这边，或者是我把网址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，要记得点回去他们的影片看，这样子你们就可以知道我送什么礼物给他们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希望你们喜欢。今天这支影片上线的时候应该是过年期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记得帮我的影片按个赞，再订阅我的频道哦。那就这样子，拜拜。